dran.今天是我和我相亲对象见面的第39天。美女，我好喜欢你呢，留个联系方式呗。我先去上个洗澡间，等我哦。简直就是海王的升级版呀。宝贝，今天太忙了，明天来找你哦。好吧，那我会想你的哟。宝贝，你什么时候来接我呀？等我有空第一时间来找你哦。嗯，好的，宝贝。我想你了，我们明天见面吧。让你摸我了吗？第38天，今天相亲的对象有点……你跟我在一起，婚后我一定会让你幸福的，只钟情你一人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我可是你老婆啊！啊！亲爱的，你不是故意的，原谅我好吗？一次不忠，终身不用，把你骨灰都给扬了。不要离开我好吗？我们都已经分手了，谁一天到晚哭哭啼啼的，也不看看你长什么样。我可以为你变好看的，你不要跟我分手好不好？他好看的时候，你管他叫宝贝；他不好看的时候，你对他各种嫌弃。你也不看看你是个什么货色。She would get down with somebody I know. I guess that's just how it goes when you bring up in a small town. I see our friends and they put on a show like they don't want me to know. So they give me the go around. There's only so many streets, so many lives. 哥，我想喝水。哎，去帮他买一下水。嗯，好。怎么还没有来？都是这样子的，你就跪吧。好了，我现在不想看到你了，你可以滚了。